看这只狗子竟然会滑滑板，四肢倒腾得很快，看得出主人已经锻炼它许久了，给人一种异常顺滑的感觉。这只狗子会爬梯子，主人也特意给它准备了拉屎的地方，这的是太懂事了呢，这样就可以省去很多事情了。铲屎官在给狗子们拍照，他们的行为动作像极了人类，还知道搂在一起，这一看就是一个有经验的老司机了。在后面可以闲联想，狗子把后腿放在墙上，然后一鼓作气，2条腿都上去了，再慢慢的把腿的高度升高，这也是个高难度的技术活。狗子后爪站在一根绳子上，这不仅锻炼重心的把控度，还要克服恐高的心理。我们上去都不一定会成功，这只狗子更加的厉害，头上可以顶很多物品，并且还可以走路。这些技能大家有尝试过吗？哈士奇犯错没关进冰箱，几个小时后才想起来，把冰箱门打开后，主人也是后悔不已。虽然二哈没有受到实质性的伤害，但是低温的感觉好像是唤醒了它雪橇犬的血统，无论主人怎么动它，就是不出冰箱门，可能也是知道冰箱里比较凉快些吧。